神奇的冰箱。小明每天放学回到家都会觉得肚子饿，他最喜欢打开冰箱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有一天，小明回到家，在冰箱前面想着好想喝杯冰冰凉凉的珍珠奶茶哦。当他打开冰箱时，就发现有好多杯珍珠奶茶。他心想，这真是太神奇了。小明开心极了。于是小明又心想，我好想吃草莓蛋糕。当他再打开冰箱，就看到许多的草莓蛋糕。哇，这真是一个神奇的冰箱。于是小明站在冰箱前面想着，我想吃披萨、薯条、葡萄汁、鸡腿、巧克力。可怕的事情发生了，食物从冰箱里满了出来，而且小明根本吃不下。小明后悔了，觉得自己很浪费食物，也觉得自己太贪心了。当他不知道该怎么办时，突然听到妈妈说，小明啊，别睡了，该起床吃饭咯。他睁开眼睛，庆幸原来只是一场梦啊。